中秋连假即将来到，在中秋节过后到底会不会变盘呢？还有在中秋节这段期间我们要注意哪些议题？在今天的节目我们通通告诉你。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财经地线，让你变成理财 Superman。 我们说啊，这一九月啊，还有我们上个月的八月，这个叫什么多事之秋，因为我们看到了股市啊，其实在这一段时间上上下下震荡。那不管你是做多股市啊，还是你去做多债市啊，大宗商品啊，汇率这些东西，你都占不到便宜。那另外呢，是中秋连假真的已经要来了啦，我们剩下最后一个交易日。那如果你有办法在盘中看到这部影片的话，那真的是恭喜你，算是非常非常幸运的。那就算你没有在盘中看到这个节目也没关系，因为我们今天讨论的议题在整个中秋连假都还是适用。我在今天的节目呢，会提醒大家到底有哪些议题是大家可以去做留意的，因为中秋节这段期间到底会发生什么事情没有人知道，但总有一些方向是大家可以去关注的。好，我们废话不多说，我们先来看第一个议题是什么，就是今天9月17号今天晚上会发生什么事情呢，就是所谓的美股四乌日。所谓的四乌日呢，是指说像台股嘛，我们也会有选择权的结算啊，那我们的结算时间是在每个月的第三个礼拜三，那美股就不太一样，他们每一季结算一次，那他们结算的日期是在第三个礼拜五，所以呢，第三个礼拜五就是今天。那每个四乌日呢，其实在这段期间，我们就会观察到这些商品的价格，它会有比较大的波动，但是大家也不需要去过度的担心。为什么？因为我们统计了从2002年到2015年以来，四乌日发生的时候啊，市场在这天其实平均会小小的涨一点点，涨多少？涨 0.2%。所以呢，其实算波动变大，但整体来讲的话，平均的涨跌幅其实是没有太大的影响的。但是大家要注意到什么东西，要小心四乌日以后的一周，也就是我们中秋连假过完以后，通常这段期间啊，根据我们的统计是属于波动率上升的。那到底是往上跑还是往下跑，这个我们没有办法去做预测，只是我们会观察到的是说，在四乌日过后的一个礼拜，因为呢很多的基金啊，美国的基金他们要去调整部位，所以在这段里面啊，就会有人要卖有人要买，那成交量会放大，波动率也会跟着上升。所以这段期间大家要去注意中秋连假过后到底国际股市对台股会不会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再来第二个议题呢，就是在9月22号也就是下个礼拜呢，我们会看到 FOMC 的利率决策会议就要上线咯。那这个利率决策会议其实非常的关键，为什么？因为其实在这段期间大家就是要关注联准会到底什么时候要开始进行 taper， 就是把那个水龙头关小一点点，他没有把它全部关起来，他只是关小一点点。不过呢，这件事情其实就已经造成了市场很大的动荡。那预期在这个礼拜在下个礼拜的利率决策会议上面，就会去宣布说到底我们什么时候要开始进行 taper， 还有如何进行 taper， 这件事情大家要去关注。再来第二个大家要知道的是，目前这件事情的不确定性仍然很高，因为联准会的官员其实我们在两天前还有三天前的节目里面就有跟大家讲了，说很多的官员其实是想要尽快启动 taper 的，就是要让市场去摆脱对于联准会的依赖性。但是呢，大家看到什么？这个月的非农数据非常不好，超级烂，烂到爆。那另外呢，我们又看到什么东西在这个礼拜，就是在昨天的时候公布了首次清零的失业救济金人数，其实是一直维持在低档的。那另外呢，还有昨天也公布了一项数据叫做零售销售，这个数据也是优于市场预期的。所以其实美国啊，他们的经济数据在这边出现了分歧，有的很好，有的很坏。那这件事情其实就造成了联准会他们在判断上面的一些不确定性，因为我们也不知道他到底有没有办法踩稳立场去宣布要进行 taper。 所以呢，我们在9月22号也就是中秋节连假过完以后，你马上就要迎接这个事件了，那大家必须要把眼光放在他们做出来的决议以及市场如何去反映这项消息。那再来第三个议题，这件议题我相信很少人在讲，但这项议题也慢慢浮上台面了，就是美国政府的债务上限已经要到了。那其实这个债务上限啊，从2019年的8月就已经暂停到了2021年的7月3号，也就是上上个月。那其实债务上限这件事情，大家如果有印象的话，两年前川普政府还有曾经因为政府关门这件事情停摆了好几天，超过了一个月。所以这件事情呢，又开始回到台面上面。目前这个债务上限啊，我们预计会在10月到11月这段时间去上调。但是目前最大的问题还是一样，策略不明朗。因为目前啊，整个美国的白宫是由民主党来执政的。那民主党他目前有两个方法可以去解决债务上限的问题。第一个就是你直接调升那个债务上限嘛，把它调高。那调高的话呢，它就是包在法案里面，所以只要50票就可以通过。但是呢，其实在过去一段时间大家都是用什么，用暂停的，就是我们不要调高这个债务上限，我们暂停这个债务上限让它暂时失效，所以美国的债务啊可以短暂的超过它。
那如果用这样子的方式的话，它需要60票通过，所以我们认为在这个地方大家其实都要去看他们要往哪一个方向走。不过无论如何，美国债务上限会通过这件事情几乎就是一定会要的啦，因为如果没有通过的话，那美国政府就会一直停摆下去。那大家要注意到的就是这样的消息有可能会再次的扰动金融市场，也就是过了两年以后卷土重来。那到底呢，拜登政府能不能好好解决这个债务上限的问题，也是我们必须要去关注的。好，那再来我们回到台股。其实台股啊，在过去一段时间大家都说中秋变盘，中秋变盘，但真的有变盘吗？实际上面我们统计出来是没有的。为什么？因为我们观察了从2005到2020年，也就是过去2005到2020年过去15年的数据，其实啊，在中秋节的当天，就是连假前一天，那其实股市上涨的几率高达了70%多。那在整个就是我们看到的今天大盘其实也是上涨的，所以它是符合这样的统计。那在大盘就是整个中秋节过后的五天，其实大盘也都是维持上涨的几率非常高，高达了 87%。 所以中秋变盘这件事情啊，大家不需要太过于担心。那其实我们啊，看到整个台股在今天的状况也是啊，一路的往上走，收了目前都还是一根大红 K。 那我们认为其实这样的盘是会一直延续到收盘，所以如果你在整个我们盘中的时间你就看到我们的节目，那你就会很有印象，你会知道说我们的观点是这个样子。但是其实你如果有在我们的群组里面的话，我在 LINE 昨天上面我就告诉大家，我认为明天会有一根大红 K， 会有一根红 K 啦，不要说大红 K。 为什么？就是因为我们根据统计的方法来去判断这样子的这样的几率发生的几率是比较大的。那另外今天还要再跟大家分享的是什么？行情在这个地方变化非常的快速，所以在操作的方法上面也必须要去做调整。不管你是在选股票的方向啊，还是停损停利的门槛，都还要再去更贴近盘面。那其实这个东西就回归到我们之前一直跟大家分享的价值投资跟动能投资。因为目前盘面上面其实我们很难看到有一个主流的族群全面的发动，全面的喷出，所以价值投资在最近啊，其实操作起来是相对的比较困难，比较辛苦一点的。那因为价值投资这件事情就是我们逢低买进，逢低买进，所以我们的停损价位可以拉得比较大一点，你就算拉到了 10%、15%， 这都还是可以接受的。因为过去一段时间股价拉回，它终究还是会创新高。但如果我们是用动能投资，也就是我们今天把眼光放到了那些很强的强势股，像最近的中华化啊、永光啊这些股票上面的话，那我们就要去严格的执行停损，也就是我们的停损门槛不能再放到 10%、15%， 我们可能要缩小到7%、8%、那我们这个地方可能就要先把资金收回来。所以在这个地方的操作逻辑啊，我们必须要因应盘面上面结构性的改变而有所调整。那这个东西呢，其实只要做到了以后呢，我们还是可以在这个盘势里面生存下来。那我们等待行情啊整理完毕以后，终究还是会有资金回笼回锅的现象。那这段大行情呢启动以后，我们还是可以重新回到价值投资跟动能投资，咬住一个大的波段，那我们就可以把7月啊、6月啊、5月、4月这样子的操作方式重新复制，再赚一个大获利。如果你想要知道更多的财经知识啊，或者产业分析，都可以加入我们群组，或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你想要知道什么。谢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财经第一线，我们下周再见，拜拜。